我的那些图已经在 LINE 正式上线啦，那还没购买的可以赶紧去购买哦。还有，影片开始之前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那影片正式开始。嗨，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我叫金默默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孔旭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录我们线上送货 EP。第十四集啦，啊，没想到终于录到第十四集了。那我们这一次第十四集呢，我们要运送的是什么货呢？那我们要送我的货是啊面粉，然后我们要送去维也纳。啊，工作收入是7508块。这次的货呢，算一般的货了。那这次是算送意大利的内陆，那我们就来开始我们的送货吧。哎呀，怎么突然变这样呢？哎呀，巨减。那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左转，然后左转，左转。右转。前方右转。右转，前方右转，右转。好像第十四集跟第十三集现在录的时间还有一段距离。我是没想到我家送货可以送到第十几集来的。继续执行。反正到我这个地方也好像这么多久没来。上次来的时候是那个，就是只说比较久的那一次。右，然后右转。右转。面粉的话，就是我们餐饮科烘焙最常使用的东西啦。
外面这个是 ETC。头上一路到。靠右。我以为是要直走嘞，居然在右转，右上。我的天呐！天啊，飞机有飞机啊！差点忘记打方向灯。录影中有这个声音啊，敬请见谅呢。靠右，然后使用右边的出口。使用右边的出口。
前方右转。右转。维罗纳最棒。前方右转。右转。前方右转。那我路。右转是车库到车库，还是有可能到那个公车站到车库？我们已安全的来到了。已经车库了。喂，倒车啊，到这个位置啊。拉个笔直，停，打双红灯倒车，不要拉太多，不要太多，你就好了。OK。好啦，那我们的影片呢就要这里结束啦。喜欢我们这支欧卡顺货的影片，如果你个喜欢，订阅二次一下打开，才可以接收到一下这影片的直播讯息哦。那就留言。那下一次不知道会跟谁，跟哪一位来跑欧卡线上，然后来送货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那已经到了700订阅了。那我们现在目标750，那我们的最终级目标是1000，这是我们今年的目标了。好了，那我们欧卡送货就到这结束了。那我们来下一次的欧卡送货见，大家拜拜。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多多支持草爷的兄弟你说。来喝酒，一句话说走就走，兄弟你说。那影片到这结束啦，喜欢我的影片希望你也喜欢，订阅开二次铃铛才会知道我现在这边或直播讯息。那每周一到日不定时发片以及直播。那还有什么想问，可以到我的 Instagram、Facebook 粉丝团以及 YouTube 留言区，还有 Discord 都可以私讯我。那也借追踪我的 Twitter 哦。那也感谢大家的支持。那我们在下一部的影片见喽，拜拜。